121件升级了哟，套装内部机轮扳手升级了全钢曲线柄的设计，像扳手呢是8到19做的是德标 DN 的加长型标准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个配置挺全的，还有16和21的火花塞，大众小配的接杆，螺丝刀后面带敲击的电比 T52，包括还有4到32的6角短套筒，包括这各种型号的皮头，里面还有2个转换头，长套筒 S2合金钢的内6角扳手，还有这种小皮头异形套筒3爪滤芯扳手。另外呢，马上到中秋节了，价格也是很合适的。还有我们店铺里面还有很多福利产品，点击左下角直接去看一看哟。